你说过想要永远和我在一起，我想什么你都会去努力，这样在一起任性又赖皮，反正有你我不会客气。好了，怎么样，感觉轻松点没有？舒服多了。太好了，来喝点水吧。哎，真不好意思啊，来，你今天放假还把你叫过来。没关系的，自己人别那么客气啊。我呢也正好有事儿要请你帮个忙呢。啊，什么事啊，说吧。是这样的，我想了解一个人，一个小伙子，名字叫李尚，就是上下的上，20多岁，他自己说他是开车行的，嗯，一个非常名牌的车叫凯什么凯迪拉克、凯迪拉克，对对对。我想让你帮我了解一下到底有没有这么一个人，因为你们做生意的嘛比较方便。恕我多嘴问一句，你要查这个干什么？啊，也没有什么别的，就是哎呀，我跟你直说了吧，是我女儿金娜的一个追求者。你知道现在这社会啊，骗子太多，咱们要了解清楚啊。要假如说这个要不是的话，那不就上当受骗了吗？你说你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你偏偏要操这份心。那该操心的事儿还得操啊。原谅我了吗？我娜娜，你吃什么呀？你看，你给你带了澳洲顶级牛排、鸡米花、意大利面、海鲜汤，哎，披萨、羊排，看上了。你疯了吗？这是医院，不是什么高级餐厅。为了你，疯了也值。上了50了，这体力可真不行了。哎呀，哎，对了，你叫我打听的那个人，我帮你打听到了。啊，李尚。嗯。怎么样？就跟你之前形容的差不多。啊。他在一家4S店，收入还不错。哎，我去了他的店，看到他了，小伙子高高大大，很帅。对对对，就是挺帅的。还有。他父母离婚了，常年不在国内。哎呀，那跟他说的差不多，说明这孩子没说假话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没告诉你呢，我买房子了。哎，你说巧不巧，那个李尚啊，就住在我家的小区里。真的？对啊。呀，那可太巧了。我没太明白，你原来回国的时候不说你还要出去吗？怎么想起买房了？我实话告诉你吧，哎，这次回国之后我心情特别激动，看见国内建设的这么好，去每个地方都觉得眼熟，太习惯了，所以我打算住在这边。加拿大呢，那边就先不回去了，所以就买了个房子。哎，要不你跟我一起过去看看。今天呢？啊，算了吧，改时间再说吧。哎，改什么时间呀？还有，你不顺道去看看你未来的女婿吗？都成为未来女婿了。怎么样，
我看行。对对对，我瞅瞅他住的小区什么样。好好好，主要是看你的房子。好，走。好，走。走。真远呢，哎呦我天，我有点晕车了。这就是我的家，进来看看吧。哎呀，这么大呀，大别墅啊！哎呀，这院里都是别墅啊！哎呀，来来来，哎呀，真好！哎呀，来，请请请，进来看看。拖鞋呀。这么漂亮啊！哎呀，脱鞋了。哦，不用不用不用。哎呀，太漂亮了，这也。在加拿大的时候住习惯了，一定要有前后花园。太漂亮，那么多房子，还这么大的花园，哎呀，真好。这城里住的太憋屈了，跟你这儿一比，哎呀，这心里太敞亮了。你说城里那楼上楼下的电梯，哎呀，真烦人。这里有这里的好处，空气好。是啊。但是呢，也有不好的，交通不方便。你开车吗？那个。李尚家哦，忘了告诉你了。嗯，李尚家在前边，然后是左手边第二家，看到了吗？就是那儿。他家的花园比我家还大。花园比你家还大？对，不过刚才路过他家，正好他今天人不在。在，咱也不好意思这么冒昧的就去啊。哎，你说李，这是不是天意啊？你说我委托你点事儿吧，你最后买房还跟他弄一块儿去了。通过这事儿，我觉得金娜跟他有点缘分。那你到底是赞成呢还是反对？哎呀，现在就是追求者不光他一个，所以我得多了解点情况。好，应该的。你也帮我盯着点儿，看看有没有其他的女孩子找他。包在我身上吧。想起找我来了，闲话少说啊，我就直接切入正题了。是，说吧。你们俩干嘛呢？约会呢。他约我出来见个面，商量一下复婚的事儿。那个具体的，你想什么时间呢？你刚才说的是真的吧？啊，不是开玩笑。这事能开玩笑吗？不可能！你想得美！你想要他就要他，你不想要他就不要他。他都把你折磨成这样了，他又要跟你复婚，你就答应他，你还有没有自尊？你还是不是男人啊？这是有病吧？你上来就哼哼什么呀？我们商量我们的事儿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再说说到自尊的事儿，你有点自尊行吗？你热闹那么半天也没个下文呢，怎么着？你什么时候娶她？别让人家空等啊！啊！我什么时候是？我告诉你，她不可能娶你。她都跟我说了，她跟我在一起是她这辈子最幸福的时候。我什么时候说过这话？我？你当然说过了。你到底是娶她还是娶我？那还用是吧？看见了吧，孙文娟，她心里有谁？你现在明白了吧？你以为我俩离了婚，你就可以就替代我了？你以为你比我小两岁，你就可以这个有什么了不起了？你以为你在我亲家母面前败坏我，在我亲家面前你就可以上位了是吗？可笑，真的受刺激了吧？哎呀妈呀！
你说这啥意思啊？你说他这么弄得我心里还挺难受的。别管他，咱什么时候？不是不管他、就是你要是真的觉得他那么可怜，那么什么，那么爱你，没关系的。而且我告诉你、我也有人了。你傻了吧唧的，你以为我真要跟你复婚呢？逗你玩呢，跟你复什么婚呢？除非天塌下来。跟你说完了，我有人了，有更好的了。是不是就那姓李的呀？对呀、大海龟对我好的呀。哎呀，我现在就感觉我花枝俏的幸福生活来到了。哎呀，你混！你真打算跟那姓李的？咱不说这个了，这是我自己的生活，跟你没关系。我今天找你来是说金娜的事儿，你看让她给搅和的。金娜怎么了？金娜的对象是不是老大男？30多岁了，又离过婚，现在这种情况，那多难找啊！你承不承认？那怎么办呢？你知道现在就这种大龄的女孩子，有时候找的那个是带孩子都不错了，有时候就是一个男吧，那个，但是现在我告诉你。有一特好，目前为止我看到的追求金娜的最好的一个男孩，对吧？还跟那个李岩住的一个小区，也是大 house， 哎呀，那房子那个漂亮啊！是不是姓李的介绍的？不是，是金娜自己认识的，是她的病人。哎呀，来咱家了，又送那大螃蟹，哎呀，那片心意呀、嘴又甜，父母又不在国内。自己又开着公司，哎呀，反正那方方面面的条件真是太让我满意了。金娜什么态度？就是不太上钩，所以我才找你呢。那咱俩得做工作，让金娜呢这个对她首先感兴趣，然后两个人相处处一段，可能就处出感情来了。然后，我太了解你了。你呀，先不管人，先得看人家物质条件，什么房子呀、车呀。你从来不想金娜喜欢不喜欢？你是不是亲爸呀？哪个当爹妈的不想孩子好啊？在人好的情况下，为什么不找个条件好点的呢？你呀，你理解不了，因为你就穷。我当年跟你俩，你说我这辈子受了多少罪呀？我还希望我女儿过我那样的日子吗？肯定不愿意呀。所以这事儿就不说了，反正这么着，也别等以后了。今天晚上你下班之后，你就回家。今晚金娜也不加班，咱俩一块儿做工作。你就什么时候你都看着我的眼色，好吧？就这么着了，行不行啊？说呀。行，不是，那姓李的你。那别提这事儿。我自己的事儿，我自己会处理好的。男的那样，他不是我的菜。不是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咱们先都接触，咱敷衍一下你爸，那也说不准，你接触就发现原来那人可能不是你想的那样呢。说好了就敷衍我妈啊？对，这就对了。我跟你说，对待你妈就得采取怀柔的政策，你跟他对着干。两败俱伤肯定是这结果啊。那个，现在说说我的事儿吧。最近你妈跟那姓李的怎么样了？听他们说过什么没有？说什么呀？说比如说你妈妈说没说过再往前走一步之类的？她跟你说了没？那倒没明说，可是我觉得她好像是那意思。那我问问他去。别，你千万别问他，你一问他，本来没下决心，这一问他倒下决心了，你别问。再帮爸想想，他们最近有什么状况没有？哦，李叔在北京买房子了。啊？这可坏了事儿了，买房子干什么呀？他就不想走了？哎呦喂！你知道那房在哪儿吗？不知道。
我妈肯定知道啊。那我问我妈去。偷偷偷偷，告诉我。那你回去吧，我走了。再坐会儿吧。那行行，爸先走啊。喂，花花，你上次来我家，不是说墙壁空吗？最好挂幅画。我挑了几幅画，但最后选哪幅我还没确定。这样，你过来帮我看看，选哪一幅？那我一会儿就过来。好，好，好，那我去接你啊。行，你接我一下吧。好嘞。好的，一会儿见啊。哎，好。没见你怎么温柔过，又是李叔叔啊。跟你我不一直都温柔吗？那个今天天儿我看特别好，我看你这两天也不怎么忙，抽空跟李尚约会一下呗。妈您放心吧，我会跟他约会的，我现在都主动约人家。娜娜，你怎么这什么事儿都听你爸的呢？你爸一说话就好使，我说就不行，为什么呢？我跟你讲，我一想这，我心里我真有点……我爸态度比你好。我态度……我上班去了。嗯。走了，这都不错。我态度哪儿不好了？您快回来一趟，一会儿李叔叔要来接我妈去他家，您悄悄跟着，不就知道他家住哪了吗？哎，好。司机去加油了，我们去外面等他吧。啊，没事，走走，走走也好。欣赏你这个院子呢。是吗？太好了。又看李尚家了，不知道他在不在，在的话我就带你过去。算了吧，还是有点冒昧。你电话是吗？这个时候肯定是我女儿打过来的。啊，我去接个电话啊。谢谢谢谢。在哪儿呢？你给我打电话干嘛呀？有事儿吗？赶紧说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哪儿呢。咖啡都上来了，看你那傻样，你往右看，右边，这儿呢。哎呀，你是鬼呀？你怎么跟这儿来了呢？再说你怎么进的院啊？我不放心你，这什么地方啊？啊，郊区又是独门独院，你说在这里边出点事，你找人都找不着。出什么事儿？我跟你没出事儿，我跟别人我能出事儿啊？真有意思，这荒郊野外，人有这么大房子，你有吗？你有吗？
赶紧走你。不是，走什么？他是什么人呢、啊？他什么人？人是好人。什么人呢、啊？比你强。赶紧走你。你别上当受骗，你没上你的当，我上不了别人当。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你再不走，我这鼻炎是很可怕的。你是领教过的，赶紧走啊！一二三，别喝那咖啡，那里边不定放什么东西了呢。好，再见，再见。不好意思啊，让你等了这么久，我女儿特能聊。我也刚接了个电话。说的对，就人家住那地方，你爸再奋斗三辈子也买不起。我是方方面面都不如人家，不如放手算了。别呀，爸。听我说，刚才路上我都想了，我跟你妈再这么纠缠下去，对谁都不好。何况现在你妈已经有人等了。他也有权利追求自己的幸福，自己酿的苦果我谁也赖不着。看来我跟你妈是没有复合的可能了，是到了该撒手的时候了。随他去，随他去，随他去吧。哪这么较劲？行吧，等着我，马上就过来了。你说这离了我行吗？小王啊，你们真得赶紧，你知道吗？赶紧把这些东西学到手，不然的话什么都得。花老板，我来啊。孙文娟，你怎么到我这儿来了？我就来按按，我听说你这店特别好，瞧着这么多锦旗，不好啊？故意的吧？不是，你这人怎么这么说话？什么叫故意的？是我不是故意的，是特意来的。你不觉得这事儿不合适吗？不是，怎么不合适啊？你这是不是按摩店呢？我跟你讲，我这是好，但是我真不能给你按。这旁边那么多按摩店，你该去哪家就去哪家，哎，该找谁去？八姐，你这个人太小心眼了。哎，公报私仇是吗？不就因为我跟老金这点事儿吗？哎，你就至于这样，生意都不做了？行，你说小心眼，我就小心眼了，不赚，多少钱我也不赚，是吗？不赚吗？我按摩，我想按我也按不了，我跟你说，我这肩。不按是吧？不按，今天我就不走了。不，他们都知道我这肩真不行，我这五十肩按不了。我不管你什么肩，你这是不是店呢？啊，你要是店的话，我是什么？我就是顾客。知道顾客是什么吗？顾客就是上帝。好，上帝，那行，这样，我是真不能按啊，我让我这个最好的徒弟给你按。小王，你给弄两下。您哪不舒服？我哪儿都不舒服。啊，那好吧。啊！怎么了？不知道。你都还没挨上他呢。我没用劲。对，怎么了？装的。什么？我说你装的。谁装的呀？他都没碰上你呢。怎么没碰？他没碰上我这样吗？你怎么能说我是装的呢？心这么黑呀、啊、你？那行吧，动不了了，动不了了，动不了了。
哎呦我的天哪，我都成这样了，你居然还说我是装的，你这人也太过分了吧，你心怎么这么黑呀、啊、宋军啊，求你行了别在这闹，谁跟你闹了，不是我什么做生意，我知道你做生意，你就做这生意，你不害人吗，哎你干嘛的、啊、我跟你说啊，这可是黑店，你千万别来，找茬来了，就是想败坏我，你把我这肩膀都弄成这样，你得给我赔，我弄成哪样了呀，你说了我动弹不了，没碰着，什么叫没碰着啊，咱们这样吧，这件事情呢我们赔给你，你要多少钱我替花花赔给你，你以为你谁啊，你有钱你就了不起啊，啊我告诉你我不要你的钱，我就让你给我赔肩膀，有钱也不赔你、哎、我们没错，哎这样你听我说完，什么呀他故意的，你听我说完，小姐我告诉你啊，赔钱给你不是我们理亏，你不接受的话我们走法律程序，谁对谁错法庭来判，行啊，那既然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就去医院验伤去了，咱就走法律程序，根本就没伤，还验什么伤啊，哎呀这可是黑店啊，这可是黑店知道吗，只要一碰这肩膀就折、哎、就断知道吗，千万别来这店，别在这碰我行吗，别碰我，别碰我啊，别跟这种人计较啊，不是计较，你瞅黑店、哎那胳膊怎么了，老金你可把我害惨了，你哎你等等啊，我怎么害你了，你前妻因为嫉妒咱俩在一起就把我胳膊弄坏了，人家医生说了我这胳膊好不了了，你是说花枝俏，怎么了，你别瞎说八道了，他就不是那种人，我难道拿一只胳膊来污蔑他呀，我那你说你想怎么着吧，从现在开始你照顾我，一直到我胳膊恢复了为止，想都甭想，行那我就去大闹花枝俏的店，信不信，不是宋文娟你现在怎么变成这样了，你啊就变成这样了，怎么了，我要是照顾到你胳膊痊愈，你保证不去找花枝俏闹了吗，我保证，行我照顾你，干嘛呀，我帮你签呀，你起开，洗洗手了吗，凑合，哎呦喂，哎哎薄着点薄着点，哎呦呦呦瞧瞧手，哎哎呦喂，你别在这捣乱好不好，你签我签呀，那你吃米饭还吃馒头，我不吃，哎呀大家看一看吧，无良医生花枝俏把我给害了，这可是黑店啊，大家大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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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挺好的一个人呢，那个各位孙文娟你别来这套，我告诉你没人信，这大家都了解我是吧，我这人品这医术怎么可能出现这种情况呢，别在这无理取闹，你要是再无理取闹我就打幺零，哎呀你要打我，那一起来你打幺零，不是大黄，哎对不起啊，散了先散了啊，啊各回各家各找各妈了，散了散了啊，那谁，我花枝俏，金志阳我问你呢怎么回事，对不起啊，我你看着办吧，对不起对不起，花枝你闹够了没有啊，你啊你我又愿意闹啊，我就咽不下这口气，你昨天不是答应我了不会再来闹事的，这是不是你说的呀，那你想怎么着，你要钱行我给你，我不要你的钱，那你怎么着，我不要你的钱，我跟你说多少遍了，我跟你没有感情啊，我啊行行行别哭别哭，你先别哭，那那你要我怎么着，你说你答应我不许跟他复婚，我好好好好我答应你，你大点声，
给我！我答应你，不跟花石小复婚。起来吧。再来一把。来。哎呦，脚都麻了。哎呀。哎，你胳膊没事啊？哎，你说怪了啊！哎，你答应我不跟他复婚，我胳膊都好了。你可真够煞费苦心的你。可人家还不是为了你，我喜欢你，我就爱你。我再告诉你一遍，孙文娟，就算我不和花枝叫在一起，我也不会跟你在一块儿。天啊，吓死我了！别怕别怕，老公，只是打雷而已。我不怕，谁怕了？我怕你害怕。哎，老婆，我跟你说，你说啊，现在那些读者、那些粉丝是不是都是脑残？为什么？我明明写的是盗墓、恐怖、动作、悬疑的小说，那么好看的一个东西，他们竟然说是一个喜剧小说，你说可笑不可笑？老公，你想听实话吗？当然想啊。那我说了，说吧。你想写出点好的东西，怎么说也得有亲身经历吧？你说你每天在家这样窝着，能写出什么太好？我能有什么亲身经历？所以，我跟你分享一个我亲身经历的故事好吗？在我以前还在做护士的时候，有一天我们医院转来了一个白血病患儿，他妈妈每天在玻璃窗那儿，天天陪他聊天，天天来看他。这不是一个母子动人的那种催人泪下的故事。哎呀，这只是小部分，别着急。那行，你说。听我说啊。哦，我听。有天晚上我值夜班，经过那间屋子的时候，我看见他妈妈还在，没走。我就去问他，阿姨，你为什么不回去呢？他说，我觉得我们这孩子是治不了了，我想转院。那你要转院，要等到第二天医生都上班了吧，是吧？第二天早上，孩子他爸来了，我见他爸爸就问了，你是不是想转院呢？他说，你怎么知道？我就告诉他了，我说昨天晚上他妈妈告诉我了。哦，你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孩子他爸爸嘴巴张那么大，他就说了一句话，就把我给吓懵了。什么话？他说，我老婆昨天下午在去医院的路上出车祸，当场就死了。老公，谁啊？老公。啊？我害怕。你去看。我看，你看，你一个大男人，你去看，快去啊！我去。哎，老公，别怕，别去啊。他出去，他没生活经验，人茱莉亚连自己都照顾不好，你还照顾他？你要再是不管他，你这儿子烧坏了脑子，别指着我能救他。你赶紧走吧。你去哪儿啊？医院呢？对不起，我再不吓你了。啊，头疼。你怎么办呢？哎呦，妈，怎么搞的呀？怎么弄得我儿子还发烧了呢？我是想帮他。帮什么呀？这不怪他了。你发烧了怪我行吗？不怪你怪谁呀？怎么照顾的呀？不怪亚亚，怪我自己。哎呀，这两个太不省心了，太不省心了。妈，这会儿知道就麻了，早干嘛去了？不挺有本事的吗？
知道妈好了是吧？不行，那个回家吧，跟我。在这儿你说你吃不好睡不好的，那茱莉亚去跟那个医生，那能不能就出院了？好难受，难受。